敌军的箭向我射来之时，是我怀里这块琥珀救了我，替我挡下一劫。但是，它也因此碎了。于是我想尽办法，找人修复了它。今天来，算是道谢，也是道歉。本公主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是吗？那我走了。不准看，给本公主滚开！那你总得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把这个给我？我本来没有打算要让你知道的，可是我又不知道怎么对你，你才不会骂我，对我很反感，所以我只好偷偷把契坛的守护石留给你。我没有想到你真的带了。我现在好开心，他真的替我守护你了。那，你赶紧回去收拾包袱。你又要赶我回去了？谁要赶你回去了？我要你立马收拾好包袱，跟我一起浪迹天涯，共赏满天星。啊！动作快一点儿！等等我！等等我！别走那么快啊！喂，小不点儿，你这么慢，怎么跟我浪迹天涯啊？你叫谁小不点儿？你喽？以后我就叫你小不点儿了。我不是小不点儿。就是。